沙烏地阿拉伯第一个本土电动车品牌问世，为了打造令人惊艳的广告效果，该公司动用了1300多架无人机，更创下了一项惊世世界纪录。一起来看看。11月初，在沙特阿拉伯首都利雅得的夜空中，1300多架无人机闪耀着七彩灯光，陆续升空，一层一层霓虹闪耀，如同一幅立体的全息图。而一瞬间，他们改变队形，拼出了一个巨大的二维码。这可不只是造型而已，用手机扫一扫，真的是有效网址。而这也创下了史上最大无人机二维码的吉尼斯世界纪录。再一眨眼，无人机又在空中组成一辆奔跑的汽车，写着推动未来。看着无人机在空中不断变换队形，地面上的人们全都变成了仰头族，一边赞叹，一边拿着手机拍个不停。原来这是为了宣传沙特阿拉伯电动车品牌 Seer 而精心打造的一次科技壮举。Seer 是沙特阿拉伯王储联手富士康打造的合资公司，为沙特阿拉伯以及中东和北非地区的消费者设计、生产和销售一系列全电动汽车，包括轿车和 SUV。We are planning to launch our first cars in 2025. We are, in effect, the first electric vehicle brand in Saudi Arabia and a wider region.当天声势浩大的宣传活动，除了令人惊艳的无人机表演，还有很多地面的精彩演出，让人们在快乐的气氛中记住了这个全新的品牌。